是不是没有绑绳子啊？哎，犯了，搞砸了！我绑了呀！想好好表现一下，没想到大意了。绳子应该是松掉了。我信你个头啊！妈，这还有很多事给王大爷家带的，这可怎么办啊？没事没事，路上掉的咱找回来就行了啊！这次先饶了你。 庄小满，我怎么脑子里全是你？林夏，少添点柴，火太大了。哦。你好好帮我打下手，今天掉化肥的事儿就不怪你了。你还跟我计较，早知道我就不去了。 说你两句，你还不乐意了？林夏，过来。干嘛？过来，尝尝怎么样？ 行，出锅。这一大清早的，神神秘秘的，带我去哪儿啊？到了你就知道了。你可是第一个来这里的人。
欢迎来到我的秘密基地。哇，怎么样，这些全部都是我种的。未来呢，我要在这儿建一座鱼池，养鱼的水会通过水泵传输到上层的蔬果区，经过植物的过滤后，水最终会再次流回到鱼池里。你的这个构想是一个小型的生态循环系统啊，难道这些就是你留在村子里的原因？现在这些只是个雏形罢了。啊，这些东西都是你一个人摸索出来的？嗯，边摸索边改进嘛。庄小满，你果然很特别。哦，对了，你千万不能跟我爸妈说，不然他们又该说我浪费时间做不切实际的事儿。傻瓜，你都不知道你自己有多优秀。这是什么？别碰！什么情况？怎么又摔了？我该怎么办？快别看了，放我下来啊！现在在想什么呢？庄小曼，你看不出来吗？我喜欢上你了。回去还是洗一下吧，花房的水不太干净。没关系的。那个，我刚刚从花房拆了一只。庄小满。你想我没有？哎，好了好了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哦，对了，林欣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的学弟苏子峰。这又是从哪儿冒出来的？这位是你朋友吗？哦，他是我，庄小满的未婚夫。这么主动，以前不都是我来说的吗？你离婚了？哎呀，这说来话长，不是，你怎么来村子里了呀？一看就不怀好意。当然是为了见你。地理杂志这次有一个美丽乡村的专题，我是专门负责这次拍摄的。哦，那真是好事儿啊。那你带我去一下你们村委会呗。行，我带你去。你没变样啊？你也没变。走啊，林信。哦。有点自作多情了呀，林仙。全世界。